我是观光列车长的111年，10月16号，三河站，10:10。手拍照是，有绿灯呢，那代表等下有列车通过。我喜欢片，先把它站门，走走地，我们到去逛片。然后这次再见，来看一下，12:11了。哇，有列车通过，这边就是传说中的三河站，啊，然后著名是三河。我跟小妹跟妈咱们多多点我们大脚，那这次来接妈妈。